3月7日，有网友曝光了一张杨幂早年旧照，照片中大幂幂大波浪卷发披肩，穿着一身白色纱裙，昂首挺胸，撅着小嘴，活脱脱一个傲娇的小仙女，稚嫩的脸庞附着着青春的气息，也是很可爱的啊。这么一看，杨幂小时候跟现在的样貌相比也差不了多少，现在只是褪去了那份青涩，多了一份成熟。网友看到照片后也是纷纷赞美，不愧是四海八荒第一美女子，姑娘长得真水灵，嫩的能掐出水，